第一首的粵曲先。關公月下識貂蟬。咁貂蟬咧就係、是《三國演義》裏邊咧著墨最多嘅其中一位女子。咁佢為咗拯救漢朝咧，就施行咗連環計啦。咁最後咧，佢係利用到呂布嘅手咧，誅殺咗惡賊董卓嘅。咁後來咧，曹操又想利用佢啦，利用佢去引誘邊一個咧？你哋知唔知啊？關公啦，歌名都有講咯，嗬，係啦，就利用佢去引誘關公啦。咁佢就嚟到後營啦，咁但係佢結果佢能唔能夠成功咧？咁我哋而家就有請温成發先生，聯同呢一位粵劇紅伶咧，大家都好中意佢嘅，人靚歌甜嘅胡子文小姐，為大家送上《關公月下識貂蟬》，有請兩位。月亮
舞。貂蝉，何时的午夜前来？你快对关某说明真相。貂蝉旧往杨君侯，私心爱慕，故此特来侍奉，奉上茶汤啊。迎来君教众多，有何愁侍奉无人呢？且营中纪律森严，实不容许妇人来往嘅。君侯，你本是英雄豪杰，又何必这般拘谨呢？嗱，我把香茶奉献，亦属事本平常啊。这个。虽知夜临营地，你犯了刑章，瓜田李下的被呀嫌疑，休怪我逐客令传，你快嚟认啊！巧思王，可是为何？君侯，你问我啊！将军我谄媚，貂蝉云拍档，凛凛下双袖。
禅你说得当。由来祸水是红妆，你既知个钟情，此言就非虚无，前居当可鉴，当谨慎就你嘅行错，你有就为则难心，你当明我所讲，你快些离此地，再勿都刀刑房，刀刑房啊！且话夜惊高，我有防玉命，责万当啊！梦内望念人，别君后，等待机遇。归去，你莫再作他想。
前与他影成双，影成双。月也光，刀也光，青龙刀光盖月光，盖月光。
巾歌胜苏眉，美人你如明将啊，你为国锄奸凭色啊上，你巧用连环啊妙计去灭虎狼，你贞节牺牲都有可量，可敬你计除董策，吕布亦相计你身。我望风雪，你呢一个小貂蝉，君后，今日你大功咧告成，又何苦再留喺人世上？青龙刀影。